Hello， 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我的第2期 vlog。今天呢，我会去大西洋城，然后现在是早上的8点15分，我们一起走吧。狗站的人其实还挺多的，现在是早上9点钟，我的灰狗是在9点半的时候会发车，然后现在我就在等车，马上就可以出发啦。上车啦，要出发啦。现在我终于下车了，然后这个地方好吵啊，因为是车站，然后今天人也是特别多。现在我就在 Broadway 上走了，然后今天天气也特别好，然后不冷不热。现在到了要吃饭的地方了，当时在进车就决定在这里吃的饭。是这个吗？他吃饭的地方，它是一个门口是一个纪念品商店。然后现在就是吃饭排号的地方，在这里排。我们吃饭的地方叫 Rainforest Cafe， 然后这家餐厅也是特别热闹，刚刚就是各种大象的叫，或者是雨林的雨在往下落。我现在在奥莱已经彻底逛傻了，真的特别累，累死我。现在已经是傍晚了，然后决定吃个晚饭，然后再去海边看一下夕阳。现在我终于脱完了鞋，然后在沙滩上面。
再回费城的大巴上面，然后来给今天录一个 ending。来大西洋城其实是昨天的决定，然后其实有时候旅行并不一定需要提前计划，随心所欲其实也是有时候也是一件好事。你可能就是事先并不知道会发生什么，但是其实我永远有很多未知的惊喜。之前其实也在网上看到了一些介绍大西洋城的文章嘛，就是说大西洋城已经是一个死掉的城市，可能就是并没有很多游人，海滩也会比较冷清，然后会很无聊，也会很危险。但是其实我们店并不是这样子。以上呢就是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啦。如果喜欢这一期 vlog 的话，记得给我点个赞哦，拜拜。